看老张如何花不到300块就把家里乱糟糟的卫生间改造成了温馨实用的独立洗衣房。超大的水槽既能手洗，就连洗衣机都能完美隐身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前2天老张去扔垃圾，意外捡回来个大件。这个盆子没人要，你让我捡回来了，你看附近厂子扔的。正好家里缺个洗衣池，我识图查了一下，这个水池原来是洗衣机柜的台面，家里正好有现成的木板，再去买几根方管，根据台盆的长宽和洗衣机的高度，老张连个设计图都没画，就直接手搓出了柜体的框架。为了防止方管生锈，再刷上一层漆，等待油漆晾干的时候，接着去裁切木板。看这个架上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底下然后再做点板。裁好之后贴上封边条就可以组装了。因为台盆的水池有深度，所以下面这块板是固定不动的。再把两边的侧板固定好，安上柜门就可以把台盆放上了。我里面放点洗衣液啥的。里面我就没放那么好的板。行，有个板垫着点就行。因为我们家没有滚筒洗衣机，只有一个老的波轮洗衣机，就刚刚好水池旁边的空位正好可以放得下，所以老张又做了一个柜体，给这个老洗衣机藏起来了。本来想做一个可折叠的盖板，结果有点翻车了。这个盖板虽然能折叠起来，就是洗衣机盖子不能完全打开了。但是这个地方它这个做一个宽一个窄的好了。但是可以这样的，可以这样。不过这点小瑕疵我觉得问题不大，我和老张的默契就是他只要肯花心思做，我就从来不计较这些细节的问题。正好有个沿儿，它就不用做把手了，对不对？就这样，好这样。等了好几天，终于可以开始收尾工作了。装好柜门把手，再把穿衣镜横挂在墙上，是不是瞬间档次就上来了？这种家里闲置的伸缩窗帘杆，两头一顶，直接变身成简易的室内晾衣架。最后地面铺上这种防水的地垫，美化一下，整体完工。来吧，展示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